今天这一集啊，我要从一个问题开始。你是不是常常觉得自己明明升上主管了，但却活得比以前还惨？下班之后还在回讯息，周末还在处理公事，团队看起来有在动，但好像什么都还是要你亲自上。有时候甚至觉得自己根本不是主管，而是万能工具人。如果你有这种感觉，先别怀疑，这一集就是为你准备的。影片我要跟你分享一套高效授权4步骤，保证能让你从被榨干的工具人真正进化成能带队的领导者。大家好，我是 Jen， 一位职场老将，也是一名资深教练，专治工作不开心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好，进入正题之前，我们先来聊聊为什么会掉进这个陷阱。其实，大部分的新手主管变成工具人，不是因为能力不足，反而是因为太有责任感，心里总会冒出一个声音：这个我自己做最快了，这个我交出去，他们肯定做不好。结果呢，你亲力亲为，什么都自己揽下来，看似效率快，但长期下来，你自己累到爆炸，团队却完全没在成长。这种情况就像妈妈永远帮小孩绑鞋带。当然快又整齐，可小孩永远学不会自己打结。久了，你就会觉得为什么什么都要靠我？小孩也会觉得，反正你会帮我弄，我干嘛要学？在职场里也是一样的道理。如果你不授权，不给队员机会，团队就会变成一群等指令机器人。最后，你不止累，还会更焦虑，因为什么都得盯着你才动得了。所以啊，记住一句金句：主管的价值不是自己能做多少事，而是能带出多少人。接下来我就带你拆解这套超实用的高效授权4步骤，听完你就能开始从工具人转型成领导人。第一步，厘清任务，判断是否适合授权。授权的第一步不是马上把事情往外丢，而是要先做工作盘点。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打仗前清点武器库。很简单，拿出你的工作清单，然后问自己3个问题。一，这件事真的只有我能做吗？比如说部门年度策略、跨部门高层简报，这些需要全局思维或涉及敏感资讯的事，这当然还是得你来。但像是整理会议记录、做基本报表、安排行程，这些就是训练部署的好材料。我以前就很爱自己整理客户资料，觉得这样才精准。后来我硬是交出去，结果新人在过程中不只训练了数据分析，还提出了一些我没想到的观点。我省时间，他长技能，真是双赢。2，这件事可以让部属练习吗？授权不是甩锅，而是投资，小任务丢出去，既能锻炼人，又不会出大事。像菜鸟可以练习写小型报告，资深员工可以让他们试着带一个跨部门的小专案等。3，这件事完成后对团队有什么好处？例如，让员工去跑供应商谈判，不只是任务完成，更是让团队多一个谈判高手。这种投资未来一定会回报在你整个团队的战力上。所以第一步的关键字就是能做的自己做，能教的就要放手。第2步，选对人，任务交给对的人。授权最怕的不是丢太多，而是丢错人。这就像拍电影，一个好剧本交到不适合的演员手里，整部片都毁了。所以选人很重要，要怎么选？记住3个方向。首先看特质，细心的人适合做分析，外向的人适合跑客户。再来看强项，谁的 Excel 功力强，就让他处理数据；谁简报做得漂亮，就让他负责提案。再来看潜力，有时候新人反而能给你惊喜。我就试过把一个市场调查交给新进员工，本来只是想让他练练胆，结果他直接用数位工具跑出来一份比资深员工还快还精准的报告。那一刻我真的学到一句话：信任是最便宜也最高效的激励。所以第2步的关键字就是对的人做对的事。第3步，清晰沟通，明确指示。授权最容易翻车的地方在哪？就是讲不清楚。错误示范是：小王，帮我把简报做一下。结果小王一脸黑人问号，给谁看？要干嘛？什么时候交？最后交出来的东西完全不对，害你更生气。心里想，早知道还是我自己做比较快。正确示范应该是：小王，下周要跟客户提案，这份简报的目标是说服客户采用我们的方案，重点要放第3季营收数据，这周5之前要完成。如果过程有问题，随时来找我。差别在哪？
目的、重点、时间、资源全都讲清楚了。还有一个小技巧，一定要解释为什么。因为做简报和做一份能让高层看到团队成果的简报，心态完全不同。后者更有意义，员工也更愿意全力以赴。所以第3步的关键字就是清楚，不要让员工猜。第4步，设定检查点、监督与支持。最后一步，很多主管会误会，他们以为授权就是完全放手，结果变成交出去后完全不管。最后一看啊，全错。授权不是甩锅，而是设定检查点。比如1个月的专案，可以这样拆：第1周确认方向跟资源，第2周看初稿，第3周再修正，第4周最后定稿。这样你既不会天天盯，又能确保方向没跑掉。另外，检查时的关键不是你做到哪里了，而是有没有遇到困难，需要我帮忙吗？这样员工会觉得你是支持，而不是监工。最后，记得允许犯错。我曾经有个部属，第一次做客户报告漏了数据，如果我当场开骂，他只会更怕。但我换个问法，你觉得这次哪里可以更好？结果他不止下次改进，还整理了一份数据检查清单分享给大家，整个团队都受益。所以第4步的关键字就是支持，而不是放养。来，我们快速复习一下高效授权4步骤：1、厘清任务，盘点哪些能交出去；2、选对人，把任务交给适合的人；3、清晰沟通，讲清楚目标、内容、时间；4、设定检查点，监督，但更重要的是支持。记住，授权不是偷懒，而是一种投资。你投资时间在教导与信任，未来团队就会帮你创造更大的价值，这才是真正的领导者。所以从今天开始，挑出一件你觉得自己做比较快的小事，勇敢交出去，给部属一个机会，也给自己一个喘息的空间。别再当万能工具人，要当高效领导者。如果你在授权上遇到什么挑战，或者你有自己的小秘诀，欢迎在下方留言，我一定会去看，因为你的经验可能会帮到正在卡关的其他主管。最后，别忘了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下一集我要跟你聊年轻主管领导资深员工的秘诀大公开，绝对又是值得探讨的主题。我是坚，我们下支影片见。